佛告善生，有四亲可亲，多所饶益，为人救护。云何为四？一者止非，二者慈悯，三者利人，四者同事。啊，是为四亲可亲，多所饶益，为人救护，当亲近之。佛呢，又告诉善生，有四种人呢，可以亲近啊，因为亲近这四类人啊，对我们有帮助啊，能够对我们有救护，对人类有救护。哪、啊、四种呢？一者止非，二者慈悯，三者利人，四者同事。是为四亲可亲，多所饶益，为人救护，当亲近之。这四种呢就知道了啊，对我们是善缘。为什么是善缘呢？因为他们呀都不是为自己考虑的，都是为别人考虑的，为别人好，其实呢对自己也好。所以呢应该亲近这四种啊。一种呢止非啊，不谈是非，不好的当时就截断，立即远离。第二个呢慈悯，看见别人有难处帮忙，心中常常能够啊包容。第三个呢利人，能够帮助人。第四个呢能够同事啊，为了同一目标一起工作啊，闹别扭，是为别人先考虑。这四种可以亲近，亲近这四种人呀，能够得到他们的帮助，能够进步，得到利益。善生止非有四事，多所饶益，为人救护。云何为四？一者见人为恶，则能遮止；二者世人正直；三者慈心悯念；四者是人天道、人天路。是为四止非，多所饶益，为人救护。这里边这四事啊，第一个呢叫止非。止非呢也分成四个方面。一个呢看见人呀、做恶啊，就能制止他，不让他做啊，告诉他不好啊，恶的后果呀严重，要怎么做。第二个呢是人正直，就告诉他正直是怎么样子，劝他呀做好事儿，不是说呢为了自己的目的诱导人家做坏事。正直能够帮助人啊，看见你做的不对了，走向危险了，又劝你不要向下堕落，不正路。那么正直的人呀，他心里边无私，为自己，真正心里边考虑的是别人，所以他才能做到正直。第三个呢慈心悯念啊，心心念念呀都先考虑别人啊，别人的好处。第四个呢是人天路啊，告诉人家呀向上的路怎么走，好路这怎么走，行善断恶，这是呀正路。不为自己，为别人多考虑，先为别人考虑啊，这个是正路啊，告诉人家呀怎么走正路，标准是什么，这个叫做什么，就叫止非。亲近这一类的人能够对自己有帮助有好处啊，能够呢对我们人类得到救护。不次慈悯有四事，一者见利待喜，二者见恶待忧，三者称誉仁德，四者见人说恶便能抑制。是为次慈悯，多所饶益，为人救护啊。另外呢慈悯啊也有四个方面的表现。一个呢看见这些恶事恶人呢心中就产生了伤担忧，怕他呀结了恶果，想办法啊能够呀不让他做坏事，逐渐的走向正路。见利待喜啊，看见别人呢得了好处了，特别开心啊，希望大家呢得到
更多的好处。还有呢，老是说人家的好的方面，把人家优点呀多说出来啊，赞扬。这样的话呢，引导别人都去学习这些优秀的方面。看到别人啊说不好的、恶浊的、负面的，都制止他，不让他说，减小啊这些负面的作用啊。这个叫做慈悯的四个方面。那么这一类人能够给我们人类带来利益，他能够救护我们人类。利益有四，云何为四？一者互比不令放逸，二者互比放逸失财，三者互比使不恐怖，四者平相教谢，是为四利人多所饶益，为人救护啊。那么啊，第三个是说利益啊，利益也有四个方面的表现。一个呢，能够保护别人呀，不做放逸的事情，做那些无意义的事情，引导人呢逐渐的做那些呀脚踏实地有利于我们生存生活。那么还可以啊护益什么呢？保护免于财产损失。第三个呢，保护我们呀不恐怖，心里边有依靠啊，看见事儿呢我们不怕。第四个呢，遇到事情啊慢慢的教育教化劝告。我们知道这叫什么，从佛法说啊，叫财布施、法布施、无畏布施啊，这个对我们人类是最有利益的。而且呢啊，这些布施呢是无原则的，而是呢根据缘分，根据啊对方的情况，根据具体的事，循循善诱说到我们的心里边去，这样就能够对人类有帮助。同事有四，云何为四？一者为彼不惜生命，二者为彼不惜财宝，三者为彼忌其恐怖，四者为彼平相教谢，是为四同事多少饶益，为人救护啊。那么同事也有四个方面啊，一个呢，为了别人呀可以不惜自己的生命啊，不惜生命，不为了自己，先把别人考虑在前面。我们现在有很多这方面呀优秀的实例，说啊为了别人，把别人推开啊，自己呢被车抓了啊，这样的事情很多，非常优秀的事情。别人放在前自己的前面，让别人呢从危险中解脱出来。二者为彼不惜财宝啊，为了别人呀啊有得到呀利益，得到好处，我们自己可以自己的财物去帮助别人。三者呢啊，为彼忌其恐怖啊，同样啊，人家呢遇到了焦虑了、不安了，遇到了难题了，想办法呀鼓励安慰，慢慢呢让他从恐惧之中走出来啊。第四个呢，同样啊，是呀循循善诱，婉言劝诫，到机会啊就把正确的道理、优秀的这些原理、因果报应的原理、五戒十善的标准告诉大家，教育大家，大家呢接受啊，走正路，慢慢从恶浊呀、恐惧呀、不安呐啊走出来。能够做这方面的事情呢，就叫做同事。这样的同事能够给予我们帮助，能够救护我们。世尊说是已，复作颂曰：智非防恶轻，慈悯从他轻，利人亦彼轻，同事其己轻，此轻乃可轻智者所复敬。轻中无等轻，如慈母轻子，若欲轻可轻，当轻兼顾轻，轻者戒惧主，如帮照人。
佛啊做了总结了。那么我们啊要和呀四种类型的人交往，这四种人呀交往了对我们有好处有帮助啊，是善缘啊。这四种呢，止非慈悯利人同时，同样呢又每一个里边又有四种现象，这告诉我们啊，遇到事情遇到人同样不要看表面啊，看内在，看久远，看他的表现，看看他是不是做什么都是先考虑别人，做什么都能够呢帮助别人，把自己放在后面，这样的人我们可以交往啊，可以呢啊接近亲近，受到他们的熏陶。我们和这些人呀交往，就是和善人交往，去孟母三迁，就是希望自己的孩子能够呢远离啊上面说的四愿，而接近下面说的四亲，慢慢的和这四种啊类型的人接触交往，慢慢受他们熏陶影响，我们自己呢逐渐的也具备了这四种品德，慢慢的呢啊就把四愿那种呀自私自利啊虚伪不实种种现象远离，培养呀啊优秀的品德，成长为善人贤人。这个呀佛给我们分析，那么我们到佛说的这四种愿和四种亲，其实呀啊和我们中华民族道德教育啊是相类似的，相一致的。佛告善生，当知六方融合为六方，父母为东方，师长为南方，妻父为西方，亲党为北方啊，童仆为下方，沙门婆罗门诸高行者为上方啊。那么佛呢啊一转又开始用六方来进一步的阐述善恶的标准，阐述呀善恶的表现，阐述呢我们人啊在生活中间啊这个善恶怎么去对待呀啊生活呀学习呀做呀啊种种的关系种种的情况。善生，夫为人子，当以五事敬顺父母，云何为五？一者供奉，能使无乏；二者凡有所为，先白父母；三者父母所为，恭顺不逆；四者父母政令，不敢违背；五者不断父母所为正业。善生，父为人子，当以此五事敬顺父母啊。那么因为善生呀啊他礼拜六方，为什么礼拜六方呢他也搞不清楚，那么佛呀啊干脆给他把六方都加了内容了，且这六方呢啊说的都是我们生活的六，父母啊师长呀啊妻父呀亲党呀同仆呀沙门婆罗门呐 啊这些都是善生生活年代最密切接触的六个方面，父母谁也没有父母最亲密了，所以呢啊告诉三生我们要敬顺父母，而作为礼拜东方，那么礼拜敬顺父母呢可不是简单的敬顺啊，它分得很细呀 啊佛呢啊大概分成五个方面啊，一个呢啊供奉能使无缺啊，让父母呀在物质上经济上不要缺乏啊，不要缺吃少穿啊，不要呀让他们
受饥受寒。第二个呢，自己要做什么？首先呀，向父母说，征得父母的意见同意啊，获得父母的建议，因为父母有经验，人生的经验啊，给我们呀帮助，而且父母对自己的孩子那一定是微不足的关怀啊，向父母征求意见。第三个呢，啊，父母做的事情呀，恭敬随顺啊，不要违逆。第四个，父母政令不敢违背啊，如果父母吩咐做的事情，不要正面发生冲突啊，善巧的处理。第五个呢，父母终身经营的事业呢啊，不要让他呀断绝。如果呢这些事业不符合正法啊，不要劝解，慢慢的引导转换。父母父以五事敬事其子，云何为五？一者治子不听为恶，二者止受是其善处，三者慈爱入骨侧髓，四者为子求善婚娶，五者随时供给所需。再生子于父母敬顺供奉，则彼方安隐无有无畏。那么同样啊，我们成长为父母了啊，对儿女呢同样要尊重和平对待，不能自视过高啊，所以应该也注意啊五个方面啊。一个呢，对年轻人反叛啊不听话，那么如果他不好的方面，我们要善巧引导，不至于让自己的孩子企图。第二个呢啊，从小就灌输孩子因果报应的原理啊，教给孩子五戒是善的标准，慢慢从小就把善恶这个原理灌输进去啊，孩子一直沿着正路成长。第三个呢啊，对孩子呀慈爱入骨，始终如一。第四个呢，要教育孩子怎么选择品格从良的伴侣，怎么选择优秀的伙伴结为家庭啊。第五个呢，在孩子没有经济能力的时候，尽力满足啊孩子生活读书种种方面的需要。所以啊，父母对孩子要做到呀父母的责任，孩子对父母要尽到孩子应尽的职责，双方就能够呢稳妥的处理好各自的关系，家庭和睦。善生弟子敬奉师长，富有五事，云何为五？一者给事所需，二者礼敬供养，三者尊重待养，四者师有教敕，敬顺无违，五者从师闻法，善持不忘。善生夫为弟子，当以五事敬事师长。那么啊，这个善生礼拜六方啊，第一是父母，第二呢是师长啊，佛给他加了内容了啊。怎么对待师长呢？也有五方面啊。一个呢啊，就供给老师最基本生活所需。第二个呢啊，自己对老师呀要有礼貌啊，要尊敬啊，发自内心的呀啊去敬仰。第四个呢，老师有所教导，应该呢恭敬的接受顺存。第五个呢啊，接受了啊老师的教育教导，善于学习啊，善于实践，动用到自己的生活里边去，不能忘记。这个呢，作为弟子敬事师长的，师长复以五事敬事弟子，云何为五？一者顺法调御，二者悔其未闻，三者敬其所闻，令善意解，
逝者视其善有，吾者尽己所知，悔受不吝。善生，弟子于师敬顺供奉，则彼方安隐无忧畏。那么老师对于弟子呀，同样要做到五个方面啊。一个呢啊，要依据教育方法循循善诱啊，要根据弟子的性格能力程度教育他，慢慢的调理他啊，他呢听懂，逐渐的成长起来，不能死搬硬套啊，不能脱离孩子的实际啊去讲说啊孩子不懂的听不懂的道理啊。第二个呢啊，要扩大学生的见闻，教给学生呀更多的道理。第三个呢，要对学生不明白啊有疑惑的地方善加解答，善加引导啊，疑惑解开。第四个呢啊，要指导学生要多结交良善的朋友啊，怎么去择友，抉择善友，怎么规避那些恶友啊。第五个呢啊，一定要尽自己的能力尽力教授学生，不能隐瞒啊，不能拿一手留一手，这个呀是对老师的要求啊。同样呢，是发自内心的呀让学生好啊，让弟子好，还是老师的标准啊。这样呢，老师和学生各自做好自己的啊一些方面，那么师生之间的关系就能处理好。善生，夫之近期亦有五事，云何为五？一者相待以礼，二者威严不缺，三者衣食随时，四者庄严以时，五者委附家内。善生，夫以此五事尽待于期啊。那么佛呀啊告诉善生啊，礼敬六方呢啊，礼敬的夫妻之道，夫怎么去近期呢啊，也是五个方面。一个呢啊，相待以礼啊，丈夫对妻子要有礼貌啊，不能习惯了生活在一起啊啊，慢慢熟悉了什么都不讲究太随意那不行啊，要礼貌，要尊敬对方啊。第二呢，威严不缺，自己啊要尊重自己的人格，要把自己啊严肃的方面，自己正确的方面保持住，保持起来。三者衣食随时啊，那么作为丈夫该保证生活上的啊种种物质需要。四者庄严以时，那么我们做事情啊要尊重规律，遵守时间，该干什么的时候啊就要严格的遵守啊，做好自己的这个自己身份所要求的啊种种的事情，都要做得圆满，做到位，不能太随意，不能啊逃避责任。第五个呢啊，就家中的事务呀要委托给妻子来做。妻赋予五事恭敬于夫，云何为五？一者先起，二者后坐，三者和言，四者敬顺，五者先意成止。善生，是为夫之余妻敬待，如是则彼方安隐无畏。那么妻子恭敬丈夫也有五方面啊。一个呢，早上要先早起，第二个呢让丈夫先坐，以后自己再坐。第三个呢要和颜，和颜悦色，不能暴躁，不能抱怨。第四个呢要敬顺啊，对方发表意见不要争论，不要争议啊，不要打回去了让人家不舒服，而是呢啊先接受
表示尊重，因为有了不合适，可以啊，方解释说明，慢慢的引导。第五个呢，叫先抑成止，要观察啊，要观察。那么对方如果心情不愉快，这个时候呀，我们可要发言，少说话，等到对方慢慢的缓和下来了，我们再慢慢的引导，慢慢的了解。总之呢，观察，让对方呀从我们啊的言谈举止中间呀啊获得安宁、疏导，获得呢心情的愉快啊。这样子做啊，丈夫有丈夫的他的身份啊，他应该承担的责任义务，妻子呢有妻子要做的事情，有他承担的责任义务啊。这样的话呢，双方呀就能够各自处理好自己的啊事情，做好自己的啊所应该做的事啊，慢慢的呢使家庭呀就安宁了。善生，夫为仁者，当以五事清净清浊。云何为五？一者给施，二者善言，三者利益，四者同利，五者不欺。善生是为五事清净清足。那么作为我们人呢啊，有亲朋好友啊，那么怎么处理和啊亲朋好友的关系呢啊，也有五个方面啊。一个呢啊，那么在亲朋好友遇到困难的时候啊，我们呢应该呀啊从物质上给予帮助啊。第二个呢，善言啊，说叫对亲朋好友要啊善待他们啊，关心他们啊，在他们遇到困难的时候啊，帮用语言安慰他们啊。第三个呢，利益啊，利益呢啊也有很多方面啊。一个呢，告诉人家呀怎么解决困难啊，怎么啊获得呀更多的好处啊，告诉亲人啊因果的原理，五戒十善的标准啊。那么呢，让亲人呀走上正路，让他啊有正确的人生观、价值观、世界观啊，给亲人呀真正的帮助啊，那么能够给亲人带来利益啊。第四个呢，同利啊，我们呀和亲人啊要一起呀奔向健康，奔向呀啊富裕啊，奔向啊解脱。那么只有利益一致了啊，我们呢才能够呀啊互相帮助啊，互相鼓励啊，一起进步啊。第五个呢，不欺啊，不要欺骗啊，不要欺负亲人，要实事求是啊，光明正大啊。这样的话呢啊，就是我们对亲友亲人的啊怎么相处之道。亲族亦以五事亲近于人，云何为五？一者互放逸，二者互放逸失财，三者互恐怖，四者平相教诫，五者常相称叹。善生，如是敬亲亲族，则彼方安隐，无有不畏。那么亲友啊，对我们啊，也应该啊有五个方面。一个呢啊，看到我们有放逸的行为了啊，那么亲友啊要告诫啊，不要放逸
不要做无意义的事情啊，要辛勤劳动啊，要做我们世间呀啊正确的事情。第二个呢啊，有因为放逸而招致财务损失的时候，要方便提醒啊，让他觉察。第三个呢啊，当他情绪不安的时候啊，给予啊安慰。第四个时候呢啊，遇到过失的时候婉言告诫。第五个时候呢啊，在他正常生活中勤奋劳动中时常呀鼓励称叹啊。善生主于同时以五事教授，云何为五？一者随能使意，二者饮食随时，三者赐劳随时，四者病与医药，五者重其修暇。善生视为五事教授同时啊。那么现代社会呢都平等了啊，没有主仆之分了啊，但是呢我们呀啊，有工作中间有管理和被管理的关系了啊。那么呢我们这应该也要注意五个方面。一个呢要训练他们啊，随时能够投入工作和态度啊。第二个呢要从生活上啊照顾员工啊，让他们啊通过自己的劳动获得相应的报酬。第三个呢啊，对于工作人员啊进行工作的总结表彰啊。第四个呢啊，遇到生病啊我们应该照顾啊，医疗上进行保障。第五个呢啊，要啊劳逸结合啊，保证员工的正常休息。同时复以五事奉事其主，云何为五？一者早起，二者为事周密，三者不语不取，四者作物以次，五者称扬主名。是为主待同时，则彼方安隐，无有忧畏啊。同样啊，员工和下属啊，那么也有五个方面呀要遵守啊。一个呢啊，要准时啊上班工作啊，遵守劳动纪律。第二个呢，要清楚自己的工作岗位，做事呀啊多动脑筋，要做好，不能敷衍了事。第三个呢啊，要秉公办事啊，不能有自私的行为啊，不能损公利己啊，不能小偷小摸。第四个呢啊，工作要循序渐进啊，遵循呀工作的规定，不能自作主张。第五个呢啊，要维护拥护啊公司的名誉信誉啊，维护呀管理者的权威啊。那么这位管理者和工作人员各自有自己的职责岗位啊，那么各自做好了，他们双方之间呢啊就能够处理好关系，事业就能够获得啊圆满的开展。善生谈月当以五事供奉沙门婆罗门，云何为五？一者身行善，二者口行慈，三者意行慈，四者以时施，五者啊门不制止。那么佛告诉善生啊，善良的啊这个百姓啊，对那些修行者啊，对于那些断除烦恼体证真理的修行人
啊，有五个方面应该做到啊。一个呢，啊，自身要恭敬啊，慈眼注视；第二个呢，啊，口出善意真诚的话语；第三个呀，心里要理解、赞叹、恭敬啊对方伟大的行为；第四个呢，在需要的时候啊要供养对方啊食物和需要的物资；第五个呢啊要虚心接纳他们的教诲。善生若谈悦以此五事供奉沙门婆罗门，沙门婆罗门当赋以六事而教授之，云何为六？一者防护不令为恶，二者只受善处，三者教怀善心，四者使未闻者闻，五者以闻能使善解，六者开示天路。善生如是谈悦供奉沙门婆罗门，则彼方安隐，无有忧畏。那么佛又告诉善生啊，那么这些修行人啊啊，对于啊在家这些啊善性来说，也应该做到六方面啊。一个呢，要教授人人呀止恶行善的原理和方法；第二个呢啊要教授大家内心要常怀慈爱啊，另外呢要教授大家啊做什么样的事是善事啊，我们知道了啊，这个身口意啊，不杀不偷不盗啊，不邪淫不妄语啊，这些方面不饮酒啊，具体的行为准则啊。第四个呢啊，让那些呀 啊没有了解真理的人想办法让他接触了解啊，另外让那些已经听到了这些原理的人还要让他进一步的学习掌握理解，和具体的事项上能够呀明白啊，能够做好做到。第六个呢啊，要告诉大家解脱之道啊，提升之道，长远的修行的方向目标啊。那么这个呀啊，就是修行人啊，沙门呢、婆罗门和啊一般在家居士之间的关系。世尊说以重说己曰：父母为东方，师长为南方，妻父为西方，亲族为北方，童使为下方，沙门为上方，诸有长者子礼敬于诸方，见顺不失时，死皆得升天，会师及软言利人多所益，同利等彼己所有与人共，此四多复合，任重如车轮，世间无此事，则无有孝养，此法在世间智者所选择，行者获大果，名称远流布，言事于床座，共施上饮食，共给所当得，名称远流布，亲旧不相宜，是以利益事，上下常合同，于此得善欲，先当习技艺，然后获才业，才业既已具，宜当自守护，出财未至奢，当选择前人，七筐抵突者，宁期未举语，集财从小起，如风集种花，财宝日资稀，至终无损耗，衣食之止足，
二修业务带，三当先处籍以泥于空乏，四耕田商贾择地而植木，五当起塔庙，六立生房舍，在家勤六业，善修五时时，如是修业者，则家无损减，财宝日滋长，如海通众流啊。那么佛呀啊，对这个六方做了总结啊，告诉善生啊，同样要告诉所有人，我们呀用佛的教理，用因果原理，用善恶的标准，用五戒十善的原则啊，去指导处理好我们生活中的种种关系啊，处理好呀啊父母和子女的关系啊，亲朋好友之间的关系啊，处理好我们工作中间呀管理者和被管理者的关系啊，那么处理好世间的种种关系了，再进一步的呢，我们还要提升自己啊，去修行佛法。那么修行佛法呢，同样我们要处理好呀我们和啊三宝的关系啊，处理好修行中间我们自己生活工作和啊修行的关系啊，做好这些平衡的原则啊。那么具体怎么处理呢，我呀在这里啊做了呀分析，提出了很多的要点啊，对我们呢有极大的帮助。我们学习了啊这些方面了啊，最重要的啊不是只搬硬套啊，不是说仅仅这六个方面，这六个方面呢是佛呀啊为了度化善生，因为善生礼敬六方，所以呢佛从这个六个方面入手啊，让善生呀易于理解，利于接受啊，慢慢的呢把这六个方面理解接受了啊，落实做到了，逐渐的在扩而大之啊，用佛法的原理啊处理好我们自己身心种种方面，处理好我们家庭啊成员之间的种种方面，处理好我们在工作中啊和上下级和同事之间和客户之间种种关系啊，处理好呀啊我们啊和国家之间的关系啊，和自然之间的种种关系啊，处理好我们修行学佛了啊，家庭生活工作啊修行之间的种种关系啊。那么六啊只是代表六方面啊，是举例说之啊，最关键的呢我们要学会怎么处理，学会佛法的根本原则啊，勤于啊功课，勤于学习，勤于行善实践啊，慢慢的呢提升自己，逐渐的呀我们就会处理我们和啊所有的关系了啊，逐渐的走向解脱。尔时善生白世中言：甚善世尊，是为本望，于我佛教能使富者得养，闭者得开，迷者得悟，明使燃灯，有目得视，如来所说亦复如是，以无数方便开悟明愚，现清白法。所以者何？佛为如来至真，
等正觉，故能开示，唯是明导。今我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唯愿世尊听我于正法中为优婆塞，自今日始尽行受，不杀不盗不淫不欺不饮酒，而是善生闻佛所说，欢喜奉行。那么这个呀啊，就是这本经的结尾了啊。那么善生呀，听了佛给他讲解，讲解了什么是善恶的标准啊，什么才是真正的礼敬六方，善生听懂了啊，听到心里边真正明白了，于是发自肺腑的啊对佛说啊，世尊呀，你说的太好了啊，比我父亲教的更深入啊，真正呢啊能够呀满足了人的需要了啊，这个需要叫什么呢，叫富者得养，闭者得开，迷者得悟，敏视燃灯，有目得视啊，用这个来比喻啊，可见佛呀对机说法是多么的亲切啊，能够直截了当的把人心中的迷惑解开了啊，就好像瞎子一下子眼睛啊能看见了啊，黑暗中间忽然有一盏明灯照亮了啊，我们躺着的啊受不了了啊，佛能让我们呀翻过来仰着舒舒服服的啊，我们门闭得死死开不了，佛能够轻轻开打开把我们放出来啊，这么的亲切，这么的及时，这么的管用啊。所以啊，从这里边我们一定要懂得，我们同修学了佛法了啊，给我们更多的大众带来啊佛法的帮助的时候，一定要向佛学习啊，不要去了拐弯的，不要说了半天呀人家都不懂你说什么啊，一定要知道众生呀他现在啊迷惑在哪里，我们通过学佛明白了，我们用什么样的语言直截了当的呀顺着众生的这些习惯，众生的这些喜好啊去说明白啊，说到人家的心头上去啊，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让众生呀得到快乐了，得到解脱了啊。所以呢啊佛啊善生呀就赞叹佛说，以无数方便开悟明于明，现清白法啊，无数的方便让这些啊愚痴众生，让这些啊顽固众生听了佛法就开悟过来了，明白了，逐渐修行呀啊修得清白了啊，不造恶了，解脱了啊。那么为什么佛能做到这样子呢？因为佛是如来至真等正觉啊，佛呀真正的开悟，是世间的觉悟者，能够给大众开示出这些真理，能够引导大众走向呀光明。所以我现在呢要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皈依三宝啊，因为三宝代表的就是真理正法，代表的就是啊真理和众生啊的结合，让众生开悟啊，所以我现在要皈依三宝，在正法中间呢做啊在家修行的居士，从今日起啊一直到我这个寿命结束了，我都再也不干呀
杀生、偷盗、邪淫、妄语、饮酒这样的事情了。啊，以后呢，我明白因果了，奉持五戒十善了，啊，不去造作忤逆十恶的事情了。啊，那么善生听佛所说，欢喜奉行了。啊，那么佛说善生经呀，说实在话，就是一个十善业道经啊，就是把善恶的标准说清楚了，就是把善恶呀怎么运用到啊我们生活的种种方面说清楚了。所以啊，啊佛说善生经也是啊十善业道经的一个延续，非常的优秀，对我们现在的大众也有呀巨大的指导作用，我们要依教奉行。